一切故事的开始，要从那个别墅区讲起。看好了，看好了。来吧，自我介绍一下白金。来，自我介绍，从白金开始，从001开始。第一扇雪门，别墅区。任务目标：照顾普阿里斯夫人的起居3天。本次雪门共9名玩家参与，他们分别是白星、路灯、文旭、武林、可莱、莫阳、沙狼、林安、16。我去，哇，倒是挺豪华。先翻好豪华。给我干来了。门呢？哪个是门？真是地铁。哇，好帅啊！这个你好，各位是来哇，好帅的仆人吗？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你跟我来。我是二姨介绍的。好的。听说这里招兼职，我是大学生。我手脚可麻利了。有钱就来了。我就来了。听到有钱我就来了，缺钱。听说砸学分我就来了。各位先入座吧。我就不做了，我站着，我不做了，我站着。这里能看实习证明吗？有意思。不知道啊，应该可以吧。各位新来的仆人，你们好，我是霍桑，普阿丽斯局长的管家。从明天起，你们将负责照顾普阿丽斯夫人的日常起居3天，这是试用期。之前的仆人换了一批又一批，每一个是局长看得上眼的，最后都让他们走了。我希望你们能在试用期期间做得好一点，哪怕最终没被局长留下，拿到薪水也起码抵得上你们以前拼搏工作半年的工资。夫人是局长的掌上明珠，但由于健康原因需要特别看护。我希望你们牢记我下面所说的每一个字。首先，夫人的耳朵不好，也说不了话，所以不要尝试和她进行语言交流。如果想询问夫人需要什么帮助，可以用笔记本写字交流。夫人患有重度肌无力和间歇性麻痹，为防止意外，必须有贴身女仆时刻跟随在左右，并帮助夫人更衣沐浴。不管是夫人还是局长，都很注重时间观念，所以你们必须按时准备好1日3餐。每天早上7点、中午11点和晚上7点是用餐时间。局长会准时下楼用餐，而你们要看夫人是否愿意下楼。如果不愿意，那你们就必须把夫人的那份端上去。食谱每天都会贴在厨房里，而食材厨房都有，你们应该庆幸不需要额外再出去采购。下午3点是夫人的下午茶时间，但前提是夫人当天状态良好。如果夫人没吃，那你们可以自己吃掉，不要浪费了。2楼必须永远保持至少3名仆人值守。另外，凌晨12点到早上6点这段时间，所有人都要待在2楼，不可以下楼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夫人的精神有点问题，可能会变得暴躁，也可能会变得焦虑或者抑郁。你们必须时刻观察夫人的情绪，留意她的一举一动，切记要多检查别墅里有没有少了什么管制刀具之类的东西，她可能会把这些东西偷偷藏起来伤害自己或者伤害你们。好了，时候不早了，今天剩下的时间你们可以去熟悉一下别墅的布局。夫人今天睡得比较早，现在应该还在熟睡，不过最好去她的房间看一看。如果她醒了的话，那么你们的工作从这一刻起就正式开始了。今天是带你们熟悉一下你们的工作场地，接下来我带你们熟悉一下你们的工作的位置，以及熟悉你们需要这个地方。接着，管家挨个介绍了别墅内的每一个房间。局长办公室未经允许不得入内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局长办公室每一天都需要玩家前往打扫。厨房，玩家需要在此制作完局长与夫人需要的1日3餐。烘焙坊，玩家需要在此制作需要的蛋糕与面包。2楼，夫人房间、浴室、玩家宿舍、祷告室、忏悔室、管家房间、小厨房。中等型的。血包和药物注射器在我手上。平时最好还要有2个人陪在夫人身边。那我陪吧。不止一个。那我们俩吧，文旭我们俩。2楼至少3个人，2楼至少3个人，你们2个可以去。可以。
再带一个。来，路灯我带你们，我和你们的。可以。经过讨论，最终玩家们分为了3组：路灯、文旭、莫阳、武林负责照顾夫人；沙狼、白星、可来负责做饭；16、临安负责扫地。管家，你这个是不能下来。今天师傅在哪里？师3傅。点钟之前是不能下来的。本来打算早上给你。好，我看一下啊。 6点吗？6点吗？再给你一下。是今天的，对，是今天的，拿好。好的。做饭有人扫垃圾就行，其他人就烘焙坊的面包、提拉米苏、奶油蛋糕。好。哇，这尘土还会飞起来。直接干活。扫地机器人不知道休息。走吧。我先进，有问题进来找我。夫人呢？他换好衣服了。哇，他换好衣服了。他写字，可能肚子饿了。我这是修夫人，这是。不是说好多人怕，没事就咱俩。没事，就咱俩女的。就咱俩还怕吗？啊不，他听不到，等。头发梳的疼。没事，妈吹口气，咱们。不疼，好梳。等妈妈揉一揉。我看。他好了。别看那本不是那本。那个夫人的饭我们给他送上去，那怎么给他？直接用手给他吗？那个让女仆给他吧，让女仆。在那里就给他。让女仆给。好，放好了，提拉米苏。对，应该是。今天的饭得送到局长手里，今天的早饭必须送到局长。操！来送饭。走，快去。Knock knock， 有人在吗？局长在吗？局长先生，你的早饭到了。哦，以后给我放在那个桌上吧。好的，我了解了。然后我房间有点脏，你们谁是打扫的？打扫的，待会儿我会通知打扫人过来帮你。好的，了解。哎，16，那个局长说那边有点脏，希望你帮忙去处理一下。好的。通，砰，直接。那你别下，等一下。OK， 你进来了，我笑等等。我一开门一看，怪的。好了，你好，局长。局长，你是需要我来打扫吗？是的，开始吧。夫人要说话，你去跟他交流，不会。我不会写字，我文盲。文盲吗？不，夫人出来，夫人，不，夫人。
给他给跟他说跟这那没事儿。后悔吗？忏悔，我靠！哦，在对面听着就好。这到底是我们给他输，给我没输，算了无。限的输。哦，他说想一个人。好，那就好的。不要离开他，我们在房间门口等着。不要离开他，最好不要离开他。没事，他反正听不到。卡一下他视野，能站他背后吗？他进去了，他进房子里了。没事，听不到，偷偷的过来，卡第三人称看一眼。看不到。他在干嘛？太自残好像。看一看啊！快进去，快！哎！怎么办？这怎么办？走，来，来，夫人跑步了，夫人会跑步了。夫人健步如飞。健步如飞。这个也是个床，不对啊，这是谁的房间？这是管家的房间。快走！让我真走吗？管家在哪里？奇怪，没东西。对，有东西。这夫人吗？这个背影是谁来着？哎，石榴，石榴。哎，16，这不是娱乐室吗？这不是夫人的娱乐室吗？这个在就是忏悔室啊。管家下面的。哦，那我记错了，这个我以为那是娱乐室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这个？什么相片啊？我看看。管家的下面的木桶发现的相片，但是我不知道这个灰色的背影是谁。这张相片。按右键可以放大。我知道了。管家在扯眼，我那啥夫人都可以。做一份。这是管家跟夫人呀。管家吗？对啊。哎，给我扯眼，16，给我扯眼。这很明显是正常状态下的夫人被这个管家做了这种事情，并且拍下了照片放在自己房间的木桶下。不一定是正常哦，如果是迷幻类药剂呢？要把这件事告诉局长吗？哎，对了，我听到就是当时文旭他们不是在里面和夫人交谈嘛，然后他们说，他好像就不太什么夫人不太满意这个，哦，找个地方说啊，找个地方说。现在管家在那边，他没有上来的话，来一个人，莫阳，你去看一下吧，看一下。我谁看啊？你让我看我站局长。看一下管家还回不回来？我们守我看吧，你们去吧。看一下管家还回不回来呗？首先是这个木桶，来了大喊一声啊！没有其他的可以找到的线索。你先搜，我来看吧。话可以蹭吗？不对啊，这个最后的晚餐看起来非常不对劲啊！背叛的意思吗？那这个是什么来着？这个是什么寓言故事？
坏了，不熟悉啊。他有一个最来了，人家来了，关门关门。夫人想要画画，给你夫人。看夫人画。有见识。我。画的真好。一个叉打到黑色。夫人要说话，快过来！文旭，交流师，语言交流大师，文旭。学语言学的。花开两朵，各表一枝。厨子们做完了饭，忙完了所有的东西，已经是晚上9点了。やれやれ、ここには勝ち。やれやれ。我真不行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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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吗？清扫清扫，还好吗？他让我们出去。好的好的，在门口待着。因为刚刚你们寝室不能再死人啊！你们寝室。我刚刚跑出去了，然后回来就看他死了。哎，对了，夫人告诉你什么消息吗？夫人，你看，我在这盯着夫人，夫人枪被他倒了。嗯。检查一下吧。哎哎哎！夫人挖地道了！莫阳，夫人挖地道了，找夫人。调整音量。这个有2个管家的头像。不，哎，你觉得现在这管家能听到我们说话吗？听不到。就是说我这边刚刚我在烘焙坊的时候，有一个朋友就是那个林安，我们同宿舍林安过来给我分享几组照片，你们看到了吗？我看到了，就是那个，你应该看到了吧？人家跟妇人好像有一腿。对。然后妇人实际上 love 的是管家，管家就在隔壁，就在隔壁。对。我们在小声说话呀，我们在小声说话。所以我说我们再过来的，没关系的。但是有2个管家。现在不是两个管家的问题，而是也有可能呀，的确管家存在双胞胎，其中一个。别跑！你们过来！夫人挖地道跑了！我操！我操！什么？你们人跑哪去了？你们都在这个房间，我不中了。我们在宿舍里啊。晚上他不睡觉吗？不是挖地道跑了，然后你还追下去了，要死人了，这是要。我睡到跑了。我蹲着就。我靠！我操！赶紧找管家，我不行了，我绷不住了。夫人，切！刀给我，刀！还有你大半夜不睡觉下来，不是如果12点之前能下来吗？夫人刚刚之后，夫人刚刚就下楼，她挖地道下楼了。
此一次，赶紧回去吧。好，走。没办法，再来个人走。经历了一段小插曲之后，时间来到了凌晨4点。好的，来苏。在完成了会客室的棋盘解谜后，50和16得到了信息：粉红色地毯下有玄机，鱼缸后面。什么纸条？看哪？看一下我没空了，谁帮我拿呀？复述一下谁帮我拿点东西？粉红色地毯下有玄机，玄机在设计榜第32位。喂，局长你好。哎，你好。哎，夫人，你不要吵来帮我打扫一下房间。好的，等。我现在就打扫。哇，好大的房间！你好，管家。你干嘛去的？啊，我刚受局长之命进去打扫卫生，你看。继续扫吧。那本那个我写那个夫人们给我梳头梳的那个给他了。把林安杀了。林安，哎完蛋了。局长把我靠，刚啥情况？你看书，你看我刚刚给你书，快看，我们刚啥情况呀？怎么突然恐惧了？就我不行了。局长把林安杀了在上面。林安，你好，管家。为什么你？我知道，我操！什么意思？我操，怎么了？是发生什么事了？就让我听到信号我就赶快过来。啊！为什么会这样？A few moments later. 接着呢，管家可能是很早以前就跟夫人2个人在一起有不清不楚的关系，他是管家来到这里，然后呢，他们好像在调查一些事情，然后那个他好像知道一些局长受贿的事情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件事就是他们好像根据这怎么讲，也不能说房间梗，是管家想要毁掉那个局长，想跟夫人在一起，所以说他在收集局长的罪证的可能。夫人想找局长说些事情，而贴身女仆路灯则在门外等候。
你应该是遇到把夫人接走。什么？什么？去把夫人接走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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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说错了，路灯的工作。武林等人安抚了夫人，并得知了许多消息。夫人和局长是政治联姻，他们并没有什么感情，而局长更是不在乎夫人的病，只把她当成一个工具。反而是管家平时对夫人很是照顾，但林安从管家床底翻找到的照片，似乎指向着一个更坏的局面。当然，出于对夫人精神状态的考虑，大家还没有将此事声张出去。而说回局长，局长一直在收受贿赂，而证据夫人所说与实习者圣约翰有关。相传这是达芬奇创作的最后一幅画，实习者约翰在茫茫黑暗之中指向天国，预示着内心苦闷与彷徨。而这幅画就在局长房间的密室当中。来了，快说，粉红色地上丢东西。鱼竿下面，鱼竿，有没有鱼竿？这边有没有鱼竿？没有，鱼缸在对面。去鱼竿。鱼竿水淡蓝色地毯下面。有个拉杆。进不去。能碰到吗？碰不到。你这边应该能碰到。可能。直接开。有了，来了。就这样，武林拿到了本扇门的第一件鬼器——铁质刮刀。开的。丢了代币，他说了不是钥匙，是代币。哦。林安的尸体，林安死这儿。被速度找放了。好黑，我看不清。这里。写的什么东西啊？陆克呀？就是一串很普通的这个，给你看一下。走吧，夫来等我们了。好，知道了。他吃过我。怎么说？现在？OK。我去看一下。大空啊，等夫人单独有。我要去问一下夫人。我知道，把这个直接给夫人。OK， 知道。好。拿东西我看一眼。那个就是社会，那个就是证据。我瞅一眼，不是我瞅一眼，我们要带出去。我知道。你看吧，这就是社会证据。局长好。局长好。什么？局长好。什么证据啊？没有啊，书与笔，我们还有夫人针，哪有什么东西？他身上没垃圾的，他拿个扫把身上没垃圾的。然后他那个，我们找他证据了，他偷懒的证据。没有啊，证据啊！我让你拿出来给我看一下。我觉得得往后走，往后退。不是，没有啊，感觉要爆了，我都说。非得那么大？哎天哪！准备好了，非得要。你真是。他偷懒的证据。或许是因为即将看到胜利，大家都忘记了局长就在隔壁的祷告室，而也因此莫阳牺牲了，证据也就这样被局长收了回去。夫人害怕局长，然后再空格一下，油画受贿。没有符号，没有关键符号。医生来了，给他喂药，然后让他晕晕沉沉的，什么都记不得了。这个药呢，夫人告诉大家，复印件或许可以，
但他们需要去说服管家拿到电报机。但大家都知道，这恐怕是一件很难的事情。或许可以利用管家对夫人的感情，但照片的事情让大家难以相信，管家是真心喜爱夫人。电报机拿不到了。管家，我们要帮助你。我们想帮助你。我们拿到了行贿证据的复印件以及密文。我听不懂你们在说什么。好吧。真听不懂吗？如果我们的别墅里有台电报机，那么它会在哪？我们真的想帮你和夫人。我觉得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了。告诉局长了。好像没事。1个小时你们可以走了，跟我来吧，去门口排队。走吧，回房间。看看。房间看看吧。等会儿我先送夫人回房间。兄弟，我要把这些放在这个箱子里。门口集合10号调队，跟我走。你们被解了不？局长今天在吗？局长今天会来吗？这个送行和接待都是我负责。那他现在在吗？不在。他去哪了？他还没醒。他还没醒，那我去找他。他还没醒了，你去找他干嘛？好像被人打扰了。如果有一件事情他知道了，他不会怪罪我，而是怪罪你们。我没时间跟你们闹了，你们还有行啊，可以啊30分钟该走了。众人找到了管家，希望能够通过沟通拿到电报机，甚至有人想从管家房间里偷出电报机，但管家拒绝了。他自始至终都知道局长受贿，但他既不向局长举报仆人们，也不帮助仆人们揭发局长。对他而言，在没有万无一失的情况下，他是不会站队的。因此，仆人们的复印件并没有说动管家。那还能怎么办呢？如果把管家房间的照片拿给局长的话，是否可以以此来威胁他呢？要这么做吗？毕竟管家并不是什么好人。妈。这是一座华丽而压抑的豪宅，一场无声的悲剧在此上演。普阿丽斯夫人，这位被困在婚姻牢笼中的女性，如同无法歌唱的知更鸟。仆人们的到来，曾像石子投入死水，激起短暂的微澜。他们试图为她打开枷锁，寻找自由与光明的证据。然而，反抗失败了，证据被销毁，希望被掐灭。一切动荡过后，豪宅重归死寂，微澜平息，牢笼依旧，而那些试图为他打开龙门的人已然消失。晚安，普阿丽斯夫人。